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4月29号，星期三。今天传来消息，果然傅政华被免去了司法部长这个职务，靴子终于落地了。13届人大常委会第17次会议在29号上午通过表决，傅政华下课，唐一军担任司法部长。那罢免傅政华这个过程其实比我预想的还要来得快一些啊！还没有等到5月份召开人大的全体会议，在那之前人大常委会上就把他给免了，显得习近平呢是一天都不想多等啊。咱们分析中国的时事政治，跟着人事任免是一条主线啊，这个方向错不了。接替傅政华的这个唐一军呢，又是一个浙江官场出身的官员。特别需要注意有一个事情，就是在4月21号那天，唐一军就参加了那个平安中国建设协调小组的第一次会议。台湾中央社的消息是说，在这个会议上，唐一军的座位是被安排在国安部部长陈文清和武警部队司令员王宁之间。那个时候，他的正式身份还是辽宁省的副省委书记和省长呢。那说这个的意思是什么呢？意思是说，其实在4月21号之前，这个唐一军肯定就已经被确定了是傅政华的接班人了。啊，他才会去参加那个什么平安中国建设协调小组的会议嘛。那咱们倒推这个时间有什么意义呢？意义在于啊，大家回想，司法部的官方网站是4月20号把傅政华部的党组副书记的帽子摘掉的。那肯定是在那之前就已经发生了特殊的变化，官场的洗牌已经进行到一定程度了。他那个司法部官方网站的信息更新肯定是迟一步的。那在那之前发生了什么呢？大家想想，有网络传闻，公安部副部长孙立军其实在4月初就已经被抓了。同时4月3号到4号，社交媒体上有爆料说中南海附近的府右街上传出了几声枪响。那咱们把这些线索攒在一起来看，大家是不是觉得之前的那个什么中南海政变这类传闻就显得不那么离谱，不那么捕风捉影了呢？今天早上我还在电报群上和朋友们闲聊啊，我说最近几个月的社交媒体的爆料啊，其实你千万不要忽视了。虽然良莠不齐，但是如果你能够去无存精，会做分析的话，你会发现最近的爆料质量其实很高。大家想一想啊，武汉那个疫情最早的消息就是去年12月底在微信朋友圈里流传出来的啊，它就是通过这种爆料流传出来的，是传出了武汉市卫健委下发的文件，要做好所谓新型肺炎的防控工作和报告工作。今年任志强那个导习的文章和他被北京市纪委留置嘛，这个消息也是从社交媒体上爆出来的，说要把他的案子办成国安大案，也是推特上传出来的消息。3月底到4月初，北京发生了导习暗流，甚至发生了政变，这个消息也是从社交媒体上爆出来的。那么结合几个星期之后的官场变动来看，什么府右街枪声啊，什么中央警卫局捉拿孙立军啊，这些乍一听特别八卦、特别狂野夸张的谣言，事后来看他就不那么天方夜谭了。一开始听到这些传闻呢，我认为他们的可信度最多也就一半左右，但是结合人事变化的线索来看，他们的可信度应该是在70%以上。刚才咱们提到了平安中国建设协调小组啊，这又是一个什么鬼呢？啊，其实这个新机构很有嚼头，它是4月份刚刚成立的。维基上的解释呢，是说它相当于原来那个中央社会治安综合治理委员会的最新版本，是承担了原来这个机构的很多职能。其实这个解释是不太正确的。那个中央社会治安综合治理委员会，简称综治委，虽然它成立的时间比较早，在上个世纪90年代初就有这个机构了，但是呢，它其实是中央政法委用来扩权的一个机构。这个综治委的主任一直是由中央政法委书记兼任的，它是以政法体系，什么公检法司国安为骨干，又统合进了文化部门、卫生部门，甚至是工商管理部门啊，还整合进了部分军队的职能。它其实呢是让中央政法委的权力能够通过这个什么综治委延伸进别的系统。中央政法委书记
以这个宗治为主任名义下达的指令，它也能够直接作用到公检法司国安之外的其他部门。所以在周永康时代，其实这个宗治委是周永康集团去抓权力的一个机构。那当然这么一个衙门，习近平一定是要拆掉的嘛。所以宗治委在2018年撤销了，那他那些职能哪儿去了呢？是合并进了国家安全委员会，抓在习近平自己手上了。既然如此，那为什么现在又要把这个宗治委复活呢？又搞出一个平安中国建设协调小组？那习近平不是自个儿打自个儿嘴巴吗？他自个儿给自个儿找不自在，还去帮政法委扩权吗？这个就很不靠谱了。当然搞那个什么平安中国建设协调小组不是这个目的。其实呢，这个新机构的目的我认为恰恰相反，是用来消解中央政法委的，不是帮他扩权的。甚至呢，最后可能这个协调小组会成为取代中央政法委的一个机构。这是我做的一个超前的猜测，也是比较大胆，咱们留待检验。因为这个协调小组啊，它是一个更加松散的机构，谁进谁出啊，包括哪些部门，不包括哪些部门，习一尊控制起来更加方便。目前这个平安中国建设协调小组，它和中央政法委是两块牌子，基本上是一个机构啊，它是中央政法委算是一个内设机构，除了公检法司国安武警这些部门之外，还加进了一个中央军委的职能部门，就是军委政法委。这个军委政法委的书记呢，目前是由海军中将王仁华担任的。所以我们看在政变传闻不断被坐实，公安部那个政治保卫总管被抓，也就是孙立军，还有司法部部长换人，这个时候搞出一个什么平安中国协调小组新机构啊，他的目的应该是给政法系统掺沙子用的，因为正在清洗政法系统啊。除此之外呢，这两天中共官场的变动，我们还要关注一下北京，就是公安系统和北京发生了一系列的人事变动。在这一轮中共的洗牌，我们来看呢，它虽然比较低调啊，媒体没有特别去炒作有什么意义，但它的重要性和力度啊，其实不亚于习近平上任之初对于军队的持续整肃。在新的这个换班当中，习近平的亲信王晓红这个人，他不再担任北京市公安局局长了。这个王晓红呢也是特别需要关注的，他是习近平的亲信，之所以这么说，因为有一个很实锤的证据，就是去年11月份他担任了公安部特勤局的局长。这个特勤局又是一个新设的机构，它是负责中共副国级领导人的保安工作，大家比较熟悉的那个中央警卫局，它是负责正国级领导的保安啊。所以这个特勤局呢，它算是一个第二梯队的大内侍卫队伍吧。那负责领导人保安的工作，把这个权力抓在手上的人，他必须得是习近平信得过的人。王晓红就是他的局长。同时呢，王晓红在公安部曾经排名第二，担任过公安部的常务副部长他既是二线大内侍卫的总管，又担任北京市公安局长，负责京师治安。他现在突然不担任北京市公安局长了，是啥意思呢？因为我们没有听到王晓红卸任公安部特勤局局长这个消息，所以呢，应该不是说他失势了，或者说卷入什么政变阴谋被拿下了，反而呢，可能是他要升官的前奏。因为他之前做过公安部的常务副部长嘛，他再往高升，那就得冲着公安部部长或者是平级的其他机构去升迁了。和他同时卸任北京市职务的还有两个北京市副市长。所以我们刚才说的这一系列变动，平安中国建设协调小组的上路和北京市公安部的人事变动，大体上都是习近平去陕西考察这段时间发生的。所以咱们前几次节目当中说，习近平这次西狩到陕西去考察，相当一部分因素是去避险去了。就是在清洗京城要害部门的时候，在清洗官场的时候避免受到对手的反扑和暗算。那我觉得这个判断呢，应该是比较切合实际的。习近平现在所处的险境其实比很多人预想的要严重。接下来权斗会发展到谁身上呢？这是一个热门猜测了每次讲权斗，
下一步是谁啊，永远是最热门的猜测。那我觉得呢，比较大的可能还是在政法委这个体系，还有上次所说的610的这个体系。公安部部长赵克志，那现任中央政法委书记郭声琨，前任书记孟建柱，都有可能成为下一个传出他们变动的消息。那还有一条线索呢，我想提醒大家注意，就是任志强是三月中下旬失联的，四月初传出了北京倒习政变的谣言。那任志强那个放炮呢，有可能啊，现在看起来对这个倒习的暗流是起到了一定的推动作用。既然传闻说会把任志强办成国安大案，那么会不会把任志强和孙立军这些事情合在一起来办呢？因为中共权斗的逻辑呢，总是要互相攀连的啊，会牵出一个什么反党集团啊，过去经常这样，所以呢，今后会不会攀连出一个新的反党集团也是一个看点。一旦涉及到集团呢，这个级别就低不了，他就得揪出幕后黑手，那怎么也得是政治局委员这个级别的，甚至可能是政治局常委或者前任常委这一级的啊，所以这事儿没完，接下来呢应该还有后续发展，出了消息咱们再来分析。其实咱们今天聊的话题是比较接近情报分析的啊，说了国内再说国外，有一个显著的现象正在抬头，就是战狼外交又有新版本了，已经升级到 3.0 了啊。怎么叫 3.0 呢？去年中国游客曾先生在瑞典大闹酒店，中共驻瑞典使馆要求瑞典媒体和警方道歉啊，这个语气很强硬，辱华了，你们必须道歉，这算是战狼 1.0。 然后呢，反送中运动兴起，中共驻外使领馆动员侨领和小粉红，闹出了很多新闻，打压海外支持反送中的声音，这算是战狼 2.0。 那战狼 3.0 又是个什么状况呢？啊，其实比前面那两个版本要惊悚暗黑的很多了。咱们来看刚刚发生的几个故事啊。最近的4月27号， BBC 报道，捷克布拉格市市长赫瑞普承认已经取得警方的保护了。为什么他作为一个市长要警察保护他呢？那是因为这两天有传闻说他有可能成为俄罗斯特工刺杀的对象，因为他下令拆除了在布拉格的前苏联元帅科涅夫的铜像。赫瑞普市长呢，在接受采访的时候没有提俄罗斯特工这茬儿，但是他承认得到了警方保护，也就等于是变相承认的传闻。啊，那可能有的朋友奇怪了，这应该是俄罗斯战狼，对不对？怎么扯得上中共呢？因为这位布拉格市市长既抵制俄罗斯，也反中共。他去年呢，是撤销了布拉格市和北京的友好城市关系，转而和台北缔结了姊妹城市关系。而且最近布拉格街头还摆出了64天安门事件的展板，这都捅了中共的肺管子啊！他对那位布拉格市长啊是恨得牙根痒痒。老实说呢，拆除一座苏联元帅的铜像啊，他并没有那么辱俄。苏联留在原来东欧国家的那些纪念建筑被拆除的多了去了。我记得前两年波兰才拆除了苏军纪念碑，对吧？而普京大帝呢，也没有说就火冒三丈，派出血滴子高手虽远必诛去把人家波兰的领导人给做掉。反而呢，是布拉格市长亲近台湾，揭露六四真相这些事情，现实的威胁啊，伤害的程度来讲啊，这个受伤指数来讲，中共要大得多。那可能有朋友会说了，这里是不是在暗示中共在借刀俄罗斯搞阴谋，针对布拉格市长呢？是不是发挥的远了点，脑洞开的大了点啊？您别急，还有别的有联系的故事呢。而且这个故事更加实锤，就是捷克已故的参议院议长科加洛，他的遗孀刚刚在电视爆料，可以说是震惊欧洲。科加洛议长呢，原计划啊，是在二月份要去访问台湾，作为一个国家的参议院议长访问台湾，这个是台湾外交上重大的胜利啊！你看这俩事儿都和台湾有关，可是呢，他却在1月20号因为心脏病发作去世了，所以台湾之行啊就没有成行。科加洛议长的太太维拉，他就爆料说，在1月17号左右，他和他先生参加了中国驻捷克大使馆的晚宴。
然后呢，张建敏大使和一个翻译就拉着这个柯佳洛进了一个房间嘀咕嘀咕啊，就聊了二三十分钟。柯佳洛出来的时候呢，就显得很紧张愤怒，而且还专门提醒他太太不要碰任何这个中国大使馆所提供的饮料和餐点。也是在这次晚宴前后的时间，柯佳洛出现了心脏病的症状，20号就去世了，就在他原计划访问台湾之前。那他太太在整理先生遗物的时候呢，就有发现了，就是中国大使馆和捷克总统办公室给她丈夫寄来的信，信的内容呢是非常让人害怕，内容涉及到柯佳洛家人的安全。议长夫人她是明确的指出，她丈夫的去世是和这些信件有直接关联的。这个事情的爆料呢，其实柯佳洛议长的夫人她是留有余地的，可以朝一个方向解读，就是说柯佳洛议长收到这些信以后去世，有可能啊是这些信件包含有很严重的威胁内容，然后呢让议长产生了焦虑紧张害怕啊，然后就心脏病发作去世了。这个信呢是从中国大使馆来的，是从捷克总统府办公室来的。但是有可能还可以朝另一个方向解读，就是不那么简单。议长的夫人专门提到过，她丈夫提醒她不要碰任何中国使馆提供的餐点和饮料。那这背后呢，就有一种更加暗黑和更加严重的猜想。那联系到这个布拉格市市长受到人身安全威胁的情况，那对于这种更加惊悚的猜想啊，关系到什么人身上的暗算呐，什么血滴子小队哈，就是网络上这些更加惊悚的猜想呢，我们还不能够完全置之不理。议长之死是需要深入调查的。布拉格市市长和捷克参议院议长的事情还让我联想到了另外一件事儿，我不是说今天要讲三个故事吗？这件事情就和加拿大有关了，是加拿大著名的病毒学家弗兰克·普拉默今年二月份在肯尼亚开会期间突然间去世了。他在加拿大领导的那个科研机构，那个实验室又比较有意思了，就是中国学者邱香果夫妇被人指出搞间谍活动的那个地方。时间上呢又有意思，二月初呢刚好是这个病在全球发生的时候，所以很多巧合因素看起来又凑到一块了当然呢，我这里没有提出任何具体的指控，上面说的这些事情呢也许真的就是巧合这个捷克议长刚刚巧合就是要去台湾之前心脏病就发作了，加拿大的这个科学家也是刚刚巧合在这个疫情出现的时候就去世了，捷克市长呢也是刚刚巧合摆出六四展板的时候就受到了这个人身安全的威胁，也许真的是巧合不一定真的是有一只暗黑之手在背后捣鼓。但是咱们今天不是说做情报分析吗？情报分析有一个苍蝇原理之前给大家讲过，就是去年讲那个王立强叛逃澳洲事件的时候说过，如果呢您在打扫卫生的时候发现家里窗台上有一只死苍蝇那不说明任何问题，它什么时候都可能会出现。如果发现同时窗台上有两只死苍蝇呢你还可以用巧合来解释，如果你同时发现有三只死苍蝇，那建议你就不要用巧合来解释了，这个时候你就得去检查检查你的房子了，测一测是不是这个一氧化碳浓度超标了，或者说是不是你装修以后甲醛的浓度超标了你就得朝另外的方向去想了。那我刚才呢也是讲了三个故事，所以呢我们也是需要考虑一下巧合之外别的解释了。但是每次说这种事呢，总会有朋友觉得你脑洞太大想得太悬了。其实要知道战狼 3.0 涉及到更加暗黑和惊悚的猜测，这个 3.0 版本其实在中国周边的东南亚国家早就上演了在那些国家它已经是几年之前发生过的事了。香港书商桂明海不就是在泰国被中国特工绑架回去的吗？在泰国、缅甸、柬埔寨这些国家，中共特工早就行动自如了，这个大内血滴子小队早就像在自己国家一样出入自如了。那你说不损害这些国家主权呢也损害，但是这些国家的政府呢也就睁只眼闭只眼觉得中国太大惹不起。那既然能够在中国周边国家发生，那么它更扩展一步到一带一路延伸的别的国家发生，甚至在欧洲发生，又有什么不可能呢？
在中共的头脑当中，本来对小国就毫无平等尊重的概念。他既然可以很严厉的要求瑞典、丹麦为了所谓的辱华事件道歉，那当然也不排除他做更多的事情。只要他觉得这个小国发不出什么声音，在国际上引不起什么重视，他的忌惮就要小很多。人身威胁这种事情之所以发生在捷克，当然呢，也得说和捷克这个国家本身有很大关系，它有非常强大的亲俄和亲中共的势力。现在在中国有些网友在爬那个捷克总统泽曼和其他权贵在中国的利益关系网啊，那但是今天呢，我没有时间在这方面探讨更多了，以后有功夫呢再来讨论。捷克和原来的东德，它是前苏联势力延伸的最前端，这些国家的共产党官僚和他们的利益相关人，在共产党倒台以后，很多人还在这个精英体制之内，那他们天然就成了中共的统战对象啊！本来就是中国人民的好朋友嘛，啊，现在继续当中国人民所谓的好朋友。这个东欧什么波兰还有乌克兰那一带，罗马尼亚还有中部欧洲的捷克和原东德，它在地缘上呢是几股势力交汇的那个交叉点，像西方的势力、俄罗斯的势力，还有现在中共一带一路延伸的势力都在这里交汇，各种力量呢是彼此交错，非常复杂。刚刚去世的那个捷克参议院议长科加洛，他是天鹅绒革命的元老，是老的民主派。布拉格市长赫瑞普呢，他是相对来说贴近本土的新生民主力量，可是在东欧和中欧还有非常强大的亲近专制政权的旧势力呢，所以在这些旧势力的庇护之下，甚至是配合之下，中俄他们在这里都有很大的活动空间，那自然胆子也要比在别的西方国家要大。综合这些信息来看呢，战狼 3.0 恐怕是很多国家都要面对的一个问题了。总结今天的话题呢，咱们其实是做了一些国内和国外的政治情报的汇总分析。明天在咱们的会员网站文昭.ca 上想聊这么一个话题啊，是一个因为得到而失去的历史教训。就是英国在七年战争之后是把法国人赶出了北美啊，这很多朋友知道这段历史，所以他独霸北美嘛，算是中了大奖了。可是呢啊，没高兴多久，很快他的新英格兰殖民地就发生革命，把他也赶跑了。法国人放弃加拿大的那个巴黎条约是1763年签订的，承认美国独立的也叫巴黎条约是1783年签订的，所以这个现世报也是来得够快的。法国人呢是失去了北美洲的北方，英国人是失去了南方。不过就间隔了20年，那英国人为什么从最大的赢家变成了输家呢？明天在会员网站上咱们来聊这个话题，在 YouTube 上咱们下回再见。谢谢大家。